小野主持的《犀利享聊》26日获得新加坡亚洲内容大奖 CNTENT 类别赛 AWARDS 2022的最佳亚洲脱口秀奖项，他开心高喊我真的是国际巨星了，这份喜悦延续至今，特别感谢最大的幕后功臣大 S 徐熙媛和合作多年的制作人比尔，再次感谢所有人的支持。小 S 今天午间延续前一晚杯之获奖的喜悦，再次发文感谢，坦诚当初要接诗是很没有自信的状态，全是因为自子大 S 在旁边鼓励，甚至直接当制作人提供了非常多的创意，就这样是他有动力再去要请可以让自己无拘无束主持的制作人比尔，这才促成了犀利享聊的诞生。从一开始没自信，到家人的鼓励后去行动，最后获得最佳亚洲脱口秀的奖项，小 S 难掩激动情绪，实在太开心太感恩了，以后自成国际巨星的时候不会最乱了。不过好像也没最软过，谢谢整个团队的努力，每位来宾的热情参与，在此犀利致上12万分的谢意。观众看了小 S 感谢文也都留言鼓励祝贺，名副其实国际巨星是不用最软的，恭喜 S 姐，来是我看过嘴会主持的人，谢谢奶带给我们那么多的欢乐，加油呀，真的超好看超爱看的，最爱奶了 S， 加油啊，做下去。在接受采访的时候，小 S 又被记者问及了有关于她老公许亚俊绯闻，当时小 S 仍旧坚持表示自己的老公并不是圈内人士，她不想对这件事进行回应。后来记者表示又没有什么想对记者戈斯奇说的，小 S 当即就表示希望戈斯奇有这个功夫可以多点点外卖，做到多吃少说。小 S 还表示巨君夜做饭很好吃，前几日他还专门为他和大 S 做了一顿韩式烤肉以及大姜汤。小 S 还透露由于巨君夜做饭太好吃了，所以如果巨君夜不甘逼谁的话可能会进军餐饮行业。不仅如此，小 S 说经过和具俊晔这段时日的相处，现在具俊晔已经在他的心目中排第二的位置了。之后记者询问了第一的位置是谁，小 S 表示第一的位置是属于他的三女儿的。结合到小 S 老公出柜的事情，记者以为小 S 和徐亚军的感情出现了裂痕，在还没有提问的时候，小 S 表示自己最爱的还是老公。其实在这之前，徐亚军经常被拍到和其他女子有亲密的举动，向来在这一方面小 S 已经习惯了。但是即便如此，小 S 仍旧会出面围捕徐亚军。现在看来，在这次事件中，小 S 仍旧会选择原谅。不得不说，小 S 在的太卑微了。